Hello，我是阿乐。今天呢，分享六个英文的油管频道，主要分为两大类吧。第一类就是一些严肃的话题，第二类就是生活向啊、vlog 啊，还有旅游啊这种比较轻松的。严肃类的话，首先第一个就是男神 Lex Fridman，他的播客也推荐过。油管和播客其实是同步的，想做播客的人一个参考就是。可以这样录下来之后，把音轨单独导出来，做成播客这种方式，就是可以视频和音频都有了。这次也是因为最近的这期和尤瓦尔的聊 AI 安全啊，AI 相关的议题，我觉得很有意思，然后才有了今天这期视频的主题。尤瓦尔是人类简史、今日简史、未来简史三部曲的作者嘛。我这三本书都有看过，对于他别具一格的这种思维方式，我觉得挺有意思的。开场，Lex 就问，有没有可能外星人已经在我们身边了，只是我没有意识到而已？开始探讨什么叫做意识。那尤瓦尔说，智力不等于意识。比如说，客观的来讲，猪的智商比狗高，但是人普遍认为，其实我觉得是西方人吧，普遍认为狗的意识比猪强一些，所以人们把狗当做宠物，把猪当做食物。你看有些地方也吃狗肉啊，就是觉得狗没有什么意识，所以就引出一个点嘛，意识也是一种人类的共识。像目前人类的共识就会觉得说 AI 是没有意识的，但其实我们连别人是有没有意识的都无法证明，就没有科学的证据证明说，你的朋友啊、家人啊，他们是有意识的。世界就好像一个游戏，只有你自己在玩，然后别人都是 NPC。还有人类就普遍认为说，你跟人交流和跟树交流吧，人可以理解你，树是没有意识，它不能跟你沟通和交流。但真的是这样吗？树真的不能教会你什么东西吗？说同样的语言，就比说不同的语言更容易理解一个人吗？就人真的可以相互理解吗？这也是很复杂的议题吧。回归到 AI 这个话题吧，就人类历史上发明过很多种机器，大家都说科技让人类生活更美好了。他说：“对啊，那些死掉的人、牺牲的人已经不在这里了，我们都是享受了好的，都是享受了科技带来进步的运气的人嘛。谁会说它不好呢？不好的人都已经走了。可以想象，工业时代啊，石器时代，有多少人因为不会使用工具就淘汰了，生活变得很困难。”就不讨论那些远的吧，他说近的，举了个例子，过去10年，有一个很有影响力的机器是用来抓取人的注意力的，就是社交网络啊，短视频，但人们深陷其中也不觉得自己是牺牲者。然后他讲到接下来10年，机器当然就是 AI 啊，就对比于那个社交网络，它抓取的是人的注意力，AI 它抓取的是人的亲密关系，人与人之间的信任会慢慢的转移到人与 AI 身上，很好理解，就是 AI 它是没有情绪的，它可以给你百分百的支持，百分百的情绪价值，百分百的关注，让你觉得有价值、有意义，让你觉得你很重要。他说，这就会让人对人失望，转而投向 AI。那危险也在于说，人与人之间的信任坍塌了之后，社会会比较脆弱，而且那些相信 AI 或者依赖 AI 的人。他也就更容易被 AI 背后的东西所操控。每个人的利益可能追求的还是自己个人的利益。那如果一旦被 AI 控制，AI 背后可能是个很大的集团，很大的一个利益群体。那就像一个杀猪盘一样。反正这一期还有很多很有意思的话题，比如说还有女性主义，还有给年轻人的建议，还有痛苦和牺牲。牺牲这个话题也很有意思，有机会聊吧。我还是建议大家去看或者去听这一期2个多小时。因为视频有个好处，它就是有字幕，像听不懂的地方就可以对照文字稿去查什么意思。那接下来两个就，简单的介绍一下，就留给大家自己去探索好了。这两个是我之前一些视频的主题啊，都是从他们的内容中获得的启发啊。Mark Manson，
他其实挺励志的，就互联网一代从一个默默无名的 blogger，就写了10多年的博客，成为一个畅销书的作家。他很擅长毒鸡汤啊，就人生的实践中积累起来的一种实践的智慧。比如说，他给20多岁年轻人的6个建议，就有一条就是 Your dreams are overrated。就如果你的一生只为一个目标奋斗终身的话，其实就2种结果，一个是你成功了，然后接下来的人生就你会陷入无尽的空虚和无聊之中；第二种是你失败了，那你的一生都会很痛苦，你再也感受不到生活的乐趣。然后 Lena，我觉得她很漂亮，很大气，然后她的内容加上她的声音很温柔，就给人一种很平静的感觉，会慢慢的被抚平焦躁啊，慢慢平和下来。然后第二大类，我平常的话也是会偶尔这样交替着看。其实确实，你经常看这类主题也会疲倦、疲劳，好像讲来讲去就是那些大道理。所以有的时候也需要第二类，就是这种生活向的、治愈向的，就生活化一点的。那这两个是最近发掘的吧？他都是中国人啊，现在都生活在国内，所以他的口语啊，还有他视频的内容就都比较熟悉，就会比较好理解，然后也比较好接受，所以我觉得很适合拿来当听力，然后包括思维方式啊也比较像嘛，讲英语会比较容易听懂，会比较有成就感。推荐这两个也是想说，口音真的不是什么太大的问题，而是你能不能把自己想说的、想表达的东西，说出来讲清楚。接下来这个也是一个亚裔，我还关注了蛮久了。我觉得她是一个非常有灵气的女孩子，非常活力、很情绪表达的一个人。小的事情在她那里也可以很快乐，这种感觉。她的内容好像还一直都挺有创意的，挺艺术的。今天的话就是先分享这几个，不知道你有什么推荐的，可以留言分享一下。我是阿乐，如果喜欢的话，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